好了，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听诊。那听诊它有第一心和第二心，还有什么第三心？那后面基本上我们就考的比较少，我们就了解第一心和第二心。好，我们说心脏无外乎就是这4个门，2间半、3间半、主动脉瓣、肺动脉瓣，这4个瓣开和关的问题。好，那么大家问个问题，是开门的声音大还是关门的声音大？哎，想想这个问题。那肯定是关门的声音大，啪关一下，开，是不是啊？那肯定是关门。你关门的时候肯定是要有一个这个声音的。那前不久有个电影叫《门锁》，是不是讲的是我们这个单身的这个女性在这个异地的这个工作，然后自己单独的在这个出租屋里边。那么她有一个镜头，就是有一个人进入到他们家，那么早上起来她关门的时候，她听到一声那个门锁的声音，说啊门已关闭，是不是啊？关门一定是能有声音的，要比开门的声音要大的。好了，所以我们的这个心脏的这个听诊的这个心音，它就是这个门关上时候产生的声音。好，那大家记住，第一心音是2、3间半关门时的产生的声音。好了，那我把这张图就放在这里了。这张图是我们自己画的图，手绘的图啊。那这是不是2间半？这是不是3间半？好，那2、3间半，当它关门的时候，那么产生的这个声音就叫第一心音。哎，怎么记呀？第一心音1、2、3。好了，所以第一心是1、2、3嘛，2、3间半关门的时候。好，那我们再来回顾2、3间半关门的时候，主肺动脉瓣是不是开？好，这是肺动脉瓣，主动脉瓣是不是开？那么现在是不是处于的看手说话，是不是像拳头一样收起来？所以它处于的是收缩期，所以第一心出现标志着收缩期的开始，就这么简单。好了，那我们的第一心它的这个特点像男性的声音，男性的声音什么声音？音调比较低沉，强度比较响，是不是？然后持续的时间比较长。那第一心它的声音是动动，是这样的声音。好，那么它在什么地方明显呀？心尖部最强呀，因为什么？2、3间半的位置，它不是往这儿传导吗？所以它在心尖部位是最强的。好，那我们再来看第二心，第二心那就是那2个瓣了呗。那就是谁呀？哎，主肺动脉瓣。好，那么主肺动脉关门的时候，来看手说话。主动脉和肺动脉瓣现在是不是关？好，那2、3间瓣是不是开？那我的手是不是像手掌一样张开？所以它是不是舒张开？那么它处于的是什么期？舒张期。所以第二心意味着舒张期的开始，它是由主肺动脉瓣关门时产生的声音。好，那我们看，这是肺动脉瓣，这是主动脉瓣。它是不是现在关门？那它关2、3间瓣是不是开着了？好，那开着了，它现在属于什么期啊？哎，舒张期，意味着舒张期的开始。好，那我们说这个第二心音，我们又称之为它分为2个第二心音，一个是主动脉瓣，那它关门的声音；一个是肺动脉瓣关门的声音。主动脉瓣关门的声音我们称之为叫 A2， 那么肺动脉瓣关门的声音我们称之为叫 P2。哎，那同学说，老师，我们听到的声音，你说应该是同步的嘛？好了，我们正常的这个 A2。和 P2， 那么它几乎是同步的，是这个样子。看 A2 它先关闭，就是我们主动脉瓣，它关闭的时候还没结束，然后肺动脉瓣就开始关闭了。所以我们在听诊的时候，它是不是感觉就是发的是一个声音？因为它中间是有一部分重叠的。好了，但是我们主动脉关门的声音它是在前，那么肺动脉瓣关门的声音它是在后啊。我们用 P2 来这个代表，是不是我们就说肺动脉瓣高压叫 P2 亢进？是不是你一定听说过这个句话？在我们做题的时候是不是出现？所以 P2 就指的是肺动脉瓣关门的声音。好了，那我们的这个第二心，它像女性的声音，它什么声音？女性声音就是这个比较清脆，然后强度是比较弱，然后持续的时间比较短啊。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女性的这个声音的它的特点。好了，那它是主动脉和肺动脉关门，那主动脉和肺动脉瓣是不是往上传导？所以它在我们的心脏的心底部，大家要明白这个概念，这是不是叫心尖？我说是不是上面叫心底？所以第二心音是主动脉瓣和肺动脉瓣，这是主动脉瓣和肺动脉瓣，那么它关门的声音，所以在心底部是最强的。好，要知道这个概念。好了，这就是我们的第一心和第二心的一个总结。当然了，在前面我们都已经说了，这只不是给大家罗列成一个表格。那么第一心和第二心，那我们它这个模拟一下这个声音啊。第一心音是动，第二心音是大，动大，动大，动大。
所以第一心它的音调强。低，持续时间长。第二心它弱，它调高比较细，像女性的声音，那持续时间比较短。动大，动大。好，第一心在心尖部，第二心在心底部最强。好了，那我们再来看，那与心尖搏动它同时出现，对吧？这是第一心，它是什么呀？是我们的2、3弦半关门时产生的声音。好，那它是往外射血的时候。那么这个呢，是我们的第二心，是主动脉关闭的时候。那主动脉关闭的时候，是我们心脏充盈的时候啊，它当然是在我们的心尖搏动之后出现了。好，那我们再来看 S1 和 S2 之间的这个间隔，那它比较短，是收缩期。因为什么？刚才我们说了 ，S1 是什么？2、3间半关门的时候，2、3间半关门的时候是预示着收缩期的开始，所以到下一个第二心出现之间，它是不是叫收缩期？好了，那么第二心是主肺动脉关闭的时候，主肺动脉瓣处于的这是叫什么呀？这叫舒张期。所以当出现了第二心，那么意味着舒张期的开始。所以第二心音和下一个第一心的这个心动周期的这个之间叫什么期？叫舒张期。好，这个理解就可以了。好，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第一心和第二心音，它有增强啊，有减弱呀，这个是一个难点。如果同学这部分内容觉得简直真的是太难了，可以选择放弃。但是我觉得，如果是中西医的同学，尽量要掌握。那往年就是以前考试啊，考的不太难，这部分内容基本上不考。那么近2年还是那个道理，就是越考越难，越考越细，那基本上可能会出个1分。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心和第二心，它的影响因素是不同的。第一心呢，它影响因素是心肌的收缩力。收缩力，因为什么？第一心是不是2、3间半关的时候，是不是心脏属于收缩的状态？所以它这个声音强啊、弱啊，是靠这个心肌的收缩力。好了，那么第二心是不是我们主肺动脉瓣关门时候产生的声音？好，关门那就得看什么？瓣膜的这个压力的这个问题了。好，看它压力大，那它这个关门的声音就大；它压力小，它关门的声音就小，是这个道理吧？好了，这个一定要理解啊，这部分内容我感觉没有办法死记硬背，一定要理解。好，那我们来看第一心音，第一心音增强，来看一下发热甲亢是不是还是那个道理？当你发热的时候，你的这个心肌是不是在用力的收缩？甲亢的那 4.0 的发动机嘛，高代谢状态，是不是？那它的这个特点也是心肌收缩力是非常强悍的，所以它的这个心肌的收缩力很强，导致第一心音是亢进的，这个好理解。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2间半狭窄，这个就要画图了。好。这是我们的这4个腔，2间半是不是在这儿了？那么当2间半狭窄，是不是这门开得非常小？所以从左房进入到左室的血是不是就少了呀？所以那么血是不是留在左房了？好，那我们左室的血是不是变少了呀？好了，那么左室的血变少了，这是开放的状态。注意，第一心是谁？第一心是不是2间半和3间半关门时产生的声音？那么它现在是2间半狭窄，2间半开门的时候，是不是手你就这么放着？2间半开门的时候，它是不是处于的是舒张期？好了，所以我们研究的是第一心，那它一定是属于2、3间半关门时产生的声音。好，那当我左室的血少了，那当我2间半关的时候，我左室的血少了，我往外射血的时候，是不是就显得我的这个压力很大了呀？就是我的收缩力，心肌的这个收缩力的这个力量就非常大。这什么意思？假如我们提一个20公斤的水桶，我们用的力量是刚刚好的。那现在我提这个水桶，我认为里边还有20公斤的水，但是它里边其实是空的。那你用平时的力量，你是不是得这么提？啪，提起来感觉，哎，这怎么是空的呢？是不是就显得你的力量过大了？就是一个道理的。好了，那所以当我们左室的血变少的时候，那我还用同等的力量去关闭的时候，那么是不是显得我的心肌的这个收缩力就变大了呀？所以我的第一心它是不是就是增强了？是这个道理吧？好了，那我们再来看第一心减弱，心肌有病了，没力气干活了，心肌炎、心肌病、心肌梗死，这没力气干活了，对吧？好，那这个好理解。2间半关闭不全，它此时就是属于的是收缩期。2间半关闭不全，2间半是不是就这个样子？是不是关闭不全？它是不是属于收缩期？好了，那我们第一心就是收缩期，
的时候产生的这个声音。那二尖瓣当你关门的时候你关不严，那你的心肌的收缩力是不是就减弱了呀？所以听到的低音是不是就弱了？这个好理解啊，所以这个稍微有一点点难。好，那我们现在再来看第二心音，它的影响力是瓣膜的压力。好，我们第二心音是不是有 A2 和 P2？A2 是不是主动脉关门的时候产生的声音 ？P2 是不是肺动脉瓣关门时产生的声音？好了，那么我们来记住这个概念，第二心音影响的它的因素是瓣膜的压力。什么叫瓣膜的压力？其实换句话说，就是我们通过主动脉瓣和肺动脉瓣，那么它的这个时候的这个压力，这叫瓣膜的时候的压力。好，那么 A2 我们的血压说的血压其实是测的是从我们主动脉瓣往外射血时的这个压力，我们叫血压。那当高血压的时候，是不是我们主动脉瓣往外射血的这个压力就高了呀？所以呢 A2 它当然是增强的。好，那主动脉瓣粥样硬化，是不是主动脉瓣它变硬了？你可以这么理解，对吧？那么主动脉瓣粥样硬化，它的这个血管壁附着的这个东西很多，所以它出去的时候，这个是不是就很费劲儿？这个主动脉往外射血的时候，它就很费劲。好了，所以那么会导致那它的压力是增强的，就是很难出去，所以压力就变大了。好了，那 A2 减弱，那就反之啊，血压低了，低血压，那是不是就 A2 就减弱了？主动脉瓣的压力就弱了呀。好了，那主动脉瓣狭窄和主动脉关闭不全，这又是什么鬼？好，那我们来看啊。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左房和左室，这是主动脉瓣。好，不管我是主动脉瓣狭窄还是主动脉关闭不全，那么通过我主动脉瓣的血是不是都会变少？是不是这个概念？对吧？本来我的主动脉假如是有这么粗，现在我的主动脉变成了这么细，那通过我主动脉的时候，我的这个血是不是就变少了呀？那当我通过主动脉瓣时的血变少的时候，是不是导致我瓣膜的压力就变小了呀？所以 A2 就减弱。所以不管是主动脉瓣狭窄还是主动脉关闭不全，是一个道理的。通过主动脉瓣它的血变少了，所以导致它的瓣膜的压力变小了，所以它的这个声音减弱了。同理，肺动脉瓣，那么肺动脉瓣它产生的声音，那就是研究的是这是左，对吧？刚才主动脉瓣是左，那现在我再画张图，这是不是就是右房？好了，右房、右室，这是肺动脉瓣，对吧？好，肺动脉瓣在这里了。那么肺动脉瓣高压就是我们通常所说的叫 P2 亢进。那么 P2 亢进，它是不是就是导致我们肺动脉瓣压力高？跟刚才的高血压是一个道理的。好了，这个二尖瓣狭窄和肺心病又是什么鬼？天哪，这简直是又涉及到我们的内科学里的知识了。那我们再依次把这4个圈给大家画出来。左房、二尖瓣、左室、右房、三尖瓣、右室。好了，二尖瓣狭窄，是不是这个门开的小了？那么是不是导致左房的血多了？左室的血少了，是这个道理吧？好，那么这个是右室，是通过肺动脉瓣进入到肺循环，这个血进入到我们的左房。好了，下水道原理，那么左房的血多了，堵，下水道2楼堵了，然后3楼堵、4楼堵、5楼堵。好，所以是不是会导致我们肺动脉里边的肺循环的血多了？那么肺循环血的这是下水道2楼，这是3楼，那么就导致了4楼堵了。4楼在哪了？就是我们的 P2。好，那么是不是会导致我们的 P2 它这里堵了？那肺动脉瓣它是不是高压，压力多，它血多了呀，所以它压力高了。那么二尖瓣狭窄是不是一层一层往上？这是一个循环的问题，一层一层找上级，所以二尖瓣狭窄它最后会导致我们的 P2 亢进。好了，那么肺心病又是什么啊？这是绝对是内科里的一个难点。重点难点，肺心病是不是肺先有病，然后累积的心，是这个道理吧？所以此时肺心病的下水道的2楼在哪里？就是它的源泉是在哪里？是在肺循环，是不是肺不好好干活了？好，那么肺心病，肺不干活了，血都堵在这里了，继而会哪儿堵？是不是再往上堵？是不是也会导致我们的肺动脉瓣高压？肺动脉瓣这里的血多了。好了，所以也会导致 P2 亢进。那我们再多说一句，
肺心病，肺心病，继而肺动脉瓣它的血多了，慢慢是不是会导致我们右心的血多了？那么右心的血多了，右心不干活了，就会导致的是右心衰。所以肺心病它会引起的是右心衰。我们之前讲心衰的时候，让大家记住是左肺右体，不知道现在大家还能不能区分出来？左心衰会引起的是肺循环淤血，右心衰是会引起的体循环淤血。但是肺心病，肺心病它的病根是先在肺，肺先有病了，继而会引起了心脏出现了问题，所以叫一层一层的找上急，然后引起的是右心衰。好，这里边在内科里边我们还会再详细的讲，这里听不明白没有关系。好，下面我们再来看 P2 减热，同理，那么我们肺动脉瓣狭窄和肺动脉瓣关闭不全，通过肺动脉瓣的这个血变少了，所以它的这个瓣膜压力就小了，所以它的这个 P2 就会减弱。好了，这部分内容是一个非常难的一个难点，理解能听得懂就听，听不懂放弃。这考试的时候基本上也就考个1分啊，最多也就考个1分。好了，那下面我们再来看一下心性质的这个改变。好了，那这个是很重要的，这个就直接背出来就可以了。那我们看钟摆率，钟摆什么特点？大，是不是都一个节律的？我们刚才说那心音的这个特点什么？动大。现在它是什么？它这个要么是男的声音变成了女的声音，要么是女的声音变成了男的声音，是不是就这么个道理？好了，那么是第一心音失去原有的特征，与第二心音相似。哎，这不就是金星嘛？变性了嘛，对吧？男的变成了女的了。好了，那它的声音是一样的，就是哒这样的声音。那么就像我们的钟摆的这个一个节律的。好，那么它提示什么？提示心肌有严重的病变。好了，那么胎心率呢？胎心我们知道，胎儿的心率是比我们正常的成人的这个心率要快的。好了，那么胎心率它是快的，所以我们给它当钟摆率的声音心率到达了大于120次每分的时候，我们称之为胎心率，那么意味着病情是不是更加严重了？好了，所以说钟摆率和胎心率它都提示的是我们的心肌严重的这个病变，只不过胎心率比钟摆率有过之而无不及，那它提示的是大面积的急性的心肌梗死，还有重症的心肌炎，反正都是心肌有病了，不好好干活了。好了，那我们再来看心音分裂，这个也是一个难点。好，心音分裂我们有第一心音还有第二心音分裂。那么第一心音呢，我们说在临床上呢可以听到，但是嘛相对来说这个考的不太多。那么要知道第一心音分裂啊，就是意味着提示的我们是二尖瓣狭窄，这个直接背一下。那么这个第二心音分裂在临床上比较常见，考试的时候也出过题，所以我们来给大家来总结一下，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好了，我们刚才说了第二心音，那么老师你说它的声音不是应该是连续的吗？没错，但是当它出现在病理的状态化，它就会出现分裂。好，我们来给画个图，这是 A2， 这是 P2， 是不是？我们说是不是 A2 在前 P2 在后？ A2 是不是主动脉关门的时候产生的声音？ P2 是不是肺动脉瓣关门时产生的声音？好了，那它俩在这块是不是重叠了？所以我们听起来是不是就是一个声音？那分裂了什么意思？要么 A2 提前了吧，要么 P2 错后了吧，所以中间是不是留了一个空？那么这个空是不是就叫第二心音分裂？好，那我们来回顾一下，为什么第二心音它会出现分裂？主动脉瓣它的声音为什么会提前？那么我们的肺动脉瓣声音它为什么会错后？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我们先看下面主动脉瓣的声音提前。好，主动脉瓣是谁？是不是左室关门的时候？左室射血的时候，那么这个时候是主动脉瓣，是靠主动脉瓣的。好了，那我们就研究左室左房的一个问题。好，这是左，对吧？左房、左室、二尖瓣，这是什么？主动脉瓣。好了，那我们来看二尖瓣关闭不全，这个瓣关不全，关不全是不是意味着这有一块漏了？那导致我们左室的血是不是有一部分会反流到左房？是这个意思吧？
好，室间隔缺损，室间隔缺损是不是左室和右室之间这儿漏了？这相当于什么？啪，这有个窟窿，那么也是不是意味着我们左室的血有一部分会漏到右室？好了，那么这两个结果是不是都会导致一个结果？左室的血变少了。那么左室的血变少了，所以那它的第二心音它发生就会缩短，就会提前，对吧？因为它干活需要干的活少了，所以那我们的第二心音是不是我们的 A2， 我们主动脉瓣关门时产生的声音？那我们主动脉关门时产生的声音，当它的这个血都变少了，所以它关门就提前了，就相当于什么？就相当于我们现在是有一个房间，比如说我们房间的这些人要出去，那我们房间的这些人要出去的话，我们正常应该是走前门。比如说我们这个房间有100个人，我们要出去要走前门。好，那么现在什么呀？现在我给他开了一个后门，那是不是有一部分人就从后门走了，一部分人从前门走了？是不是导致我这100个人出去的时间就缩短了呀？好，那还有同理，我现在没有开后门，但是我把窗户给开开了，有的人从前门走，有的人跳窗走了，那是不是结果也是一样的，导致我这100个人出去的这个时间是不是就缩短了？所以左心室的射血时间缩短了，那么是不是就意味着我的 A2 它就提前了？就是这么个道理啊。好了，那我们再往下看。我们再看，那么右心室的排血时间延长了，为什么呀？好，这就现在变成右了。好，右房、右室。好，那我们说这个传导组织，完全的右树枝传导组织。那我们的心房，这是我们的窦房结。那往下，这左右，对吧？这边叫右树枝，这边叫左树枝。好了，那我们的右树枝传导组织是不是我们的心脏的这个心电传导它变慢了呀？那么它变慢了，就是导致它的这个传导的过程变慢了，是不是就导致它右室的射血的排血的时间就会延长了呀？就是它干活的速度慢了，这个意思吧？所以它导致它的 P2 就错后了。好了，那么肺动脉瓣是不是在这儿？那么肺动脉瓣狭窄，这个门是不是开的窄了？好了，就原来我这个门啊是2扇门，那我这100个人能一块出去，1分钟就能出完了。现在我开了1扇门，那么我这个是不是出去的时间就得翻倍啊？是不是就得2分钟这100个人才能出去？所以肺动脉瓣狭窄，那是不是导致我右心室的射血的分数的时间是不是就会变长了呀？好了，那我们再来看，怎么又有二尖瓣的事儿？怎么这二尖瓣阴魂不散？好，二尖瓣狭窄，是不是还是下水道原理？二尖瓣变窄了，导致左房的血进入到左室的血是不是变少了呀？那左房的血是不是多了？那么左房的血多了，下水道原理是不是导致肺循环它就会血就多了？那么肺循环多了，是不是就会导致我的 P2， 我的肺动脉瓣的这个位置，我的血也多了？那我的血多了，我需要干的活多了，对吧？我现在这个原来是1分钟，我这个教室100个人出去，现在我这个教室里容纳了200个人，那我出去，这些人全出去，是不是也得需要2分钟？那就是我干的活多了。所以二尖瓣狭窄，最后可以导致我们的肺循环，我们的血多了，我们的肺动脉瓣，我们的血多了，所以它干活的时间延长了，所以右心室的排血时间延长。那么这2个都会导致我们的第二心音出现分裂。好，那我们再看一下额外心音，这个直接就把它背下来就行了。舒张期的奔马率哒哒哒哒哒哒哒，就这样的。那它也是提示着我们的心肌的受损，就是我们的心肌啊非常的硬。好了，那么它提示心肌的功能严重的障碍，左室的射血的功能下降啊，左心室的功能下降。好，那我们再来看这个叫什么？喀拉音。收缩期的中晚期的这个喀拉音，这喀拉是不是我们经常说叫喀拉昆仑山，就是指的是这个黑色的这个意思啊。好，那我们就想嘛，叫喀拉昆仑山，那么昆仑山脉是不是有
山峰啊，那山峰是不是尖尖的？好了，你就想啊，那么它提示什么？二尖瓣脱垂，那昆仑山这两个尖啊没了，对吧？二尖瓣脱垂提示。好了，开瓣音，开瓣音我们这个很有意思。比如说我们夏天我们这门是开着的，好，那么大家一定有过这样的生活常识，当我们这个风非常大的时候，啪。那么是不是会把我们的这个门给它关闭？风一吹，让它这个门就关闭，或者是让这个门来回摇摆，是不是这样的？那意味着什么？这个门它一定是弹性好。如果这个门你关着都需要这样关，就关着特别艰难的话，那你说这个风吹，它得非常大的力量才能把它关上，对不对？它也吹不到摇摆。所以说，那么当我们的这个开瓣音，它是我们二尖瓣开放时候，那么拍击的这个声音，它一定是会产生这个声音的前提是它弹性非常好。所以这二尖瓣，哎，它弹性就这样，弹性非常好，所以它才能会有开瓣音。那有开瓣音其实是一个好事，是什么？提示二尖瓣它分离术的这个适应症，也就是什么？就做手术还有救。如果你这没有开瓣音，就证明它弹性不好，那就只能什么？换瓣，是不是这个道理的？好了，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心脏杂音的它的这个特征出现的这个时期，那这个就稍微了解一下就行了。什么收缩期是在第一心和第二心之间，舒张期是在第二心和下一个第一心之间，连续期呢就是都有，一直有，收缩期、舒张期都有出现的这个杂音就可以了，这个稍微了解就可以了。好，那么下面这个我们的这个心脏收缩期的它的杂音的一个分级，一共是分6级。好了。那我从这儿画了一条线，什么意思啊？好了，那么6级分法它是越来越重。好，从3级正好是一条分水岭，上3下3，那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上面3个相对来说较轻，那它没有震颤。那下面这3级它相对来说较重，因为什么？它伴有了震颤。好了，那我们从轻到重给大家来过一遍。1级它的这个杂音很弱。占的时间短，初次听呢可能会有漏诊的情况下听不清楚啊，听不到。好了，到了2级呢，初听的时候就可以能听到了，就发觉了。那到了3级就中等响亮，不太注意，哎，我今天心不在焉，随便给人家听一听就能听到了，这就是3级。那到了4级什么？不光是有杂音，而且这个杂音它已经比较响亮了，它伴有了震颤。伴有了震颤，所以有一句话我们经常说得好，有杂音未必有震颤，但是有震颤它一定有杂音，所以伴有心脏震颤意味着它的这个疾病相对来说比较重。好了，到了5级它就很响亮了，那它是不是到了震耳欲聋的时候了？是不是啊？好了，那么听诊器离开胸壁呢，我们这个就听不到了。到了6级。非常叫极其响亮，听诊器稍离开胸壁，我都能够听到这个杂音的声音，而且这种震颤是不是非常非常强烈？好，所以这就是我们分的这个6级，就是越来越重。好，那我们的心脏终于讲完了，这就是我们给大家最后总结的。我们书上应该也是有这个表格的这个疾病。当然了，这个疾病它具体的什么视触扣钉的这些症状呢，我们在这个具体内科学里边还会再详细的讲。那我们现在这里来稍微的来给大家来过一遍。二狭它在前面面容的时候，我们意味着它有二尖瓣的这个面容。好了，那么二尖瓣狭窄是不是意味着我们的这个心脏的哪个部位增大了呀？我们说我们的二尖瓣狭窄会导致我们的左心房变大。好，那它的这个心间搏动它可以略向左移，为什么？左心房增大就有那4个圈，你就又要想那4个圈了。左心房增大，堵下水道，堵到肺循环，肺循环多了，那么最后是不是导致我们的右心室变大了？所以右心室变大，那么心间搏动是不是向左移？所以你得下水道原理一级一级往上找。往上找。好了，那么它会出现我们的心间部的这个舒张期的震颤，因为二狭，手伸出来，是不是这样？是不是属于的是舒张期？所以它一定是属于舒张期的。好，那么二狭最重要的它的一个扣诊，我们说它呈梨形心，叫2个大狭吃梨，是不是？它扣诊是梨形心。那么梨形心是哪个部位凸出来的呢？是这个部位凸出来了，所以它叫心腰部膨出。那心腰部膨出，那二狭叫2个又瞎又聋的人，所以二狭叫隆隆样的声音。好了，那我们再看它会出现我们的 P2 亢进和这个
分裂的这个声音。为什么呀？二狭慢慢会导致我们的肺动脉瓣的血变多了所以导致非动脉瓣亢进，那么会导致我们的第二心出现分裂。好，2B。那么2B 二尖瓣关闭不全，那它会导致什么？导致我们的有一部分的血会回流，那么导致我们的这个左室的血会回流到我们的左房。那再次我们下一次充盈的时候，我们的左房的血进入到左室的血就会变多，所以会导致我们的左室变大，那导致我们的心间搏动就向左下移。而且我们再看除了我们的二狭是向左移，剩下这几个我们都是向左下移，全都是向左下移。所以你只需要记一个我们的二狭是向左移，剩下全向左下移，这样记就偷懒的一个方法。好了，那么它会出现我们的这个心脏呈抬举性。好，那么2B 它的声音叫什么？吹风，对吧？粗糙的吹风样的声音。好，那我们再来看主狭。那么主狭我们说了，主狭它也是说心间搏动向左下移，那它会出现什么气的这个震颤呢？主狭，主动脉瓣狭窄。好了，伸手是不是盯着主动脉瓣？那么它现在是不是属于是收缩期？所以是收缩期的这个震颤。好，那么主狭它是收缩期会出现杂音，它的声音什么样的声音啊？主播在狭小的空间里一直在喷麦克风，所以它是不是喷射样的这种声音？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主臂。那主臂刚才也说了，也是心间搏动向我们的左下移也向左下移，那会导致我们的这个左心室的一个变大。好，主臂贫血发热甲亢，那是不是会导致我们的脉压差增大呀？脉压差增大，然后后面我们一会儿会学，它可以见到点头运动，还有周围血管征阳性，那么这些都意味着我们的主动脉关闭不全。好，我们说的你们科主任不穿靴，所以主臂是不是提示的是我们的靴形心？好，那么还有我们说主臂，那它的这个声音什么？主动关闭，主播就主动闭嘴了，那么它是什么？一声叹息，所以是叹息样的这个声音。好，那右心衰是什么？左肺右体，右心衰是体循环淤血，所以会出现颈静脉怒张那么还有我们的这个全身的一个水肿尤其是以下垂部位的水肿更多见，还有缺氧会出现口唇的这个发干。当然了，最典型我们说叫颈静脉怒张，肝颈静脉回流征阳性，对吧？那么肝颈静脉回流征阳性是什么意思？我们压着我们的肝脏，然后就会出现我们的颈静脉的这个怒张，这就叫肝颈静脉回流征阳性。把下腔静脉的位置我给它压住了，那我们的上腔静脉就怒张起来了。好了，那它会出现腹水，对吧？全身它都会有水，胸水。好，那这个心衰当然会出现我们的苯马绿了。好，大量的心包积液是不是也会导致我们的心间的搏动减弱呀？就是保鲜膜外面有水了，所以心间搏动会减弱。那么颈静脉会出现我们的一个怒张，有东西给它压住了，所以它也是颈静脉怒张。好了，还有什么？肝颈静脉回流征阳性这都是一样的。那还会出现我们的脐脉，这个一会儿后面我们会讲血管的检查里边会说。好，心包积液是不是叫烧包？所以它的心脏叩诊是呈烧瓶样的心烧瓶样心，心比较遥远，这个了解就可以了。好了，我终于可以喘一口气了，是不是？心脏的检查我说了，这是我们这个诊断学基础里边最难的考点，没有之一，真的没有比它再难了。但是当你听个3遍以上，你会觉得哇，真的是恍然大悟，就是这个拨开云山的这种感觉那怎么办？没办法，看看4个难都可以开杠了，是不是？太难了也得学，也得考，因为考试的时候这部分内容它绝对是一个重点再重点，所以难的骨头硬的骨头我们也要把它啃一啃。